比比，你看当全职妈妈真的好难哦。可是人家真的很喜欢小孩子。别担心，不如先体验一把带娃生活。我最近刚领养个可爱的女宝宝，每天喂奶哄睡，很轻松就长大了。长大后给她画萌萌的妆，换不重样的公主裙，给她互动玩耍，督促她读书学习，再享受时不时的小惊喜，记录温情瞬间。你也赶快来体验吧。流星。